包住了，我几点吃完啊？121是没得钱。因为他数量也非该不老吃。包今天没看到理由呢。听他们的，我也不是没他看到的，不来拆。好了，总结的。好。今天走了，要是听啊。包这儿没了。中用，现在中用走了。包吃完这个鸡蛋啊。这吃不完了，一个人看到几个人。哼。这苦瓜鸡蛋可踏实。小水，我白天俺喊姐妹带药。熬不点名。这是我就是谁？真是个技师了哈。今天是今天怎么问他最热聊天？是两个。什么都是小黄龙的。虽然天气冷啊冷的，人还是很多的。好了，在这学校了。哎呀，哇，人好多哦。你看我们坐在花丛中。哎呀，包他的花给你好。后来送你的花，好看不？这是我见过最好看花了。哎呀，想毁了。这蒜都漏掉了吗？快点吃着呢。他们闻到我们吃，他们心里会难过的。他们两个，他们吃烧烤。包今天生日人好多哈来。紧下的，吃了点要顺你走哈，要讲文明哦。好看啊！好不好？拜拜姐，慢去了哈，上去耍哈。哎呦，你看，好香啊！哎呦，你这跟人家火了漂亮。个人鸡蛋壳框进去哈，这样就这儿的哈。然后接着去这东西，今天是端午节，带一娃儿起来套亲儿，一个白饼。我一过后，你们都无灾无病了，跟那鸡蛋一样匀匀的。周周的，你让人家种在咱孩子面前好吃吗？好吃不？你是个诚实的人。哎呀，爷爷先问的好，我这边编一个生吞鸡蛋啊。生吞鸡蛋，这不是生呗？推我就推了，推吗？这都是也是早餐。因为这里人多了，我们吃大餐把他们吃跑了。我在这大吼声，上来吃鸡蛋了，危险！有病！好吃不？好吃。回家了，这换啊！等我们在这山东淋雨，马上要下雨了。下雨了。他们烧烤全部淋湿的，一点不好吃。
给我洗个洗缝，洗好看的哦。安逸的，知道？赶橘死了。